你就那么想走吗？好啊，我成全你。男人被拒绝后彻底撕破伪装，瞬间黑化，开始疯狂报复，昔日的温情全部作废，自己得不到的便要毁掉。这样的男人既偏执又可怕。将军在公司翻阅资料时，偶然发现寰宇财报的文件里藏着猫腻，而数据异常的日期正好是沈星说的那天。将军瞬间回忆起元帅的提醒。我的结论就是，杜磊他在明知道有更优解的情况下，还坚持开除向鼎和沈星，他不是没有原因的。我怀疑是向鼎和沈星他们知道了什么让杜磊害怕的秘密，不得不离开。所有细碎的线索在将军脑海里飞速串联，联想到沈星被莫名开除，再加上眼前财报上的疑点，哪有这么多巧合？分明就是早有预谋。将军越发笃定元帅的判断，他立刻叫来负责财报的下属核实，这才得知财报从头到尾都是杜磊一个人负责的。这一刻，将军心中的疑虑彻底坐实，对杜磊的怀疑到达顶峰，但他表面依旧不动声色，心里早就敲响了警钟，立刻在第一时间联系了陈一成，语气严肃到不行，交代他彻查杜磊经手的所有财务细节，半点猫腻都别想逃过他的眼睛。将军正式开启反击，杜磊的真面目快要藏不住了。与此同时，沈星在将军的帮助下，顺利参加了之一的面试。面对考官的连环拷问，他从容不迫，凭借过往职场的沉淀和扎实的专业功底，顺利求职上岸。他第一时间打电话向将军报喜，两人约定好庆祝一下，为全新的未来开启崭新篇章。而将军刚下班走出公司，就被等候多时的杜磊拦下。昨天是我喝多了，对不起。杜总，我觉得可能我说没关系会有些虚伪，但是您放心，我会尽力调整我的状态。在我辞职之前，我会保持和你之间普通的上下级关系。你还是决定要离开 MH 吗？是，我决定了。我在你心里就真的这么可有可无吗？杜磊瞬间明白了将军的意思，明白自己再也没有任何机会，而将军连个多余的眼神都懒得给他，态度坚决的转身就走，丝毫没有半点拖泥带水。这份毫不留情的拒绝，击碎了杜磊最后的幻想。他一个人回到空荡荡的家里，翻看手机里昔日的合影，那些美好的瞬间不停地在脑海中回放。他曾经以为的那些双向奔赴，到头来不过是自己一厢情愿的误会，心口翻涌着密密麻麻的酸涩。可短暂的难过之后，是浓烈的不甘和怨恨，得不到就毁掉的阴暗念头，瞬间占据了他的大脑。偏执腹黑的本性彻底暴露，他立刻开始编辑一份隐秘的邮件，然后又打电话通知手下搞事情。我刚给你邮箱来发了一份文件，立刻给我散出去，闹得越大越好啊！杜磊这波报复看似来势汹汹，而等着他的只会是自食恶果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